What's going on? What's going on?寂寞孤单觉得冷吗？神啊，请赐给我另一半吧。其实全台湾我们就有真的非常多的月老庙，但是根据统计呢，十个拜月老的人有六个是女生，应该很正常吧？很正常。我原本以为应该是八个或九个。对。然后以前大家都会觉得说，哎，拜月老女生可能就是什么三十岁以上适婚年龄，然后都还没找到另外一半，但现在竟然那个比例有往下降，年龄真的。比如说二十岁以下的女生，哎，你们拜什么月老？还有21到25岁的女生。应该桃花还蛮多的吧？我跟你讲一件我自己亲身体验的一件事情，在多年前小甜甜那个时候就很喜欢我嘛，然后他就是一直去拜月老，然后求姻缘，然后我也都不知道。但他有一天呢，他就去求了，就是平安符给我。对。然后他就说 ：“Kid， 这个是我特地去求的平安符哦，送给你。”是不是下蛊里面？不是。后来他就说：“你要放你的皮包哦。”对。就后来我放皮包之后，然后过了一阵子之后，就觉得有点不太对劲。对。为什么最近感觉就看到他就一直被他吸过去？真的假的？他在那个平安符里面藏了他去月老庙拜的红线。哇！对啊，所以是真的有效的吗？我有一点点是开玩笑。还是说你其实就是喜欢上小甜甜？没有，找理由。你最近要跟女艺人那个离远一点。第一二现场要不要重新开始？对，你去哪里？你不要跟我站太近。是，对，好。那我们要问一下大家啦，有没有人曾经去求神问卜过的？然后在你感情不顺的时候，圈叉。美美，美美，你有去求什么月老庙吗？我当然一定要求月老啊，不然我哪里会有男朋友？那你求，你觉得有帮助吗？当然是没有啊。会不会是你不够虔诚？应该是没有人想带着一颗直径177公分的球回家吧？不会啊，不会啊，哎，还是有人喜欢那种肉肉的女生啊？真的假的？为什么我都没遇到？在日本，你还没有求到真正好的月老庙啦。而且你知道，在日本，相扑是他们的女生，没有，我是在说真的，就是。他们会有请几个，就特别帮他们脱衣服，然后专门帮他穿那个衣服的人，然后而且他们就是会桃花很多，就是对啊，真的，还是美美要到那个日本发展，我该去日本打工游学，下去帮相扑穿衣服，对啊，是不是马上就可以遇到桃花？不用担心了，哎，所以你会很疯狂拜月老吗？我还拜过蛮多的，因为我很多姐姐们，然后他们去的话，我就会跟着一起去，然后就会跟着一起拜，所以我大概从国三我就开始在拜月老了。真的？那些姐姐们有效吗？真的，因为姐姐们她年纪都大我蛮多的，有些都大我十几岁，然后就一起拜，然后就一起拜啊。但是我大概从15岁，他骂脏话，他骂脏话，一起拜。月老，对，所以你15岁就开始拜，对，我从15岁国三就开始拜。那我要问你，那些姐姐们有找到？哦，有哎，有哎，有一个已经快40岁才嫁出去，哇，那是真的有用哎，超有用的，我觉得好厉害哦。那你现在没有男朋友啊？对啊。所以我觉得是应该是方法，你要去再跟姐姐调教一下。我们今天有老师可以来请教老师，找那个神奇宝贝训练师，因为大家快来收服我吧。收服卡比兽，变坏，不要卡比兽好不好？对，卡比兽打顶多是雷丘。我有时候会去求签问卜，就是因为我就觉得我不知道该不该结束这段感情，那我就去问。然后我有一次是去拜四面佛，我是许愿的，不是拜月老。就可能我，可是我讲得很含糊，就是说哦，就不用太高，但你不要太矮，然后对我好。是好人在一起就好，然后可是就真的过没几天，就突然觉得好像对那某一个男生特别心动，长得像咕噜吗？然后不要太高，然后感觉好像跟我讲的也差不多，就也没有到180，也没有特别帅，但是是个好人。然后我又再去拜一次，就是说希望我们可以在一起这样子，然后就真的如愿在一起啊。我很怕大起大落，所以我又隔一个礼拜又马上就去还愿，就是现在男朋友。我就一直到现在，真的。
所以有效了。我去年12月拜的，在哪里拜？可以跟我那个长春路，松江，对，长春路那边，哎呦，可以去拜一下。西小瓜，你也需要吗？你不是桃花很多？没有，我都开玩笑，没有人爱我。桃花很多是傻哭啦。对啊，好，你看，哎呦，我跟你讲，我来介绍一下，你看，全台湾有总共16家，就是月老庙，但是几乎每一个庙我几乎都有去过啦。那我的皮包大概都是已经有很多红线什么的。全台湾的红线都在我手上，然后呢，而且我之前拜过一次，就是他就是红线要挂在手上，然后他说断掉就会有，就是有人爱你的意思，这样。是哦，我断了很久都没有人。说法是说你断掉就表示你死定了。对啊，真的吗？死对，好像是指定这个比较准。对，还有人说，还有人说法是说你的月老庙的那个红线你不能重复很多，因为重复很多就不知道是谁要帮你处理，然后又觉得你感觉不专情，所以月老就不会赐给你好运。不可能，你是庙婆，为什么你那么清楚？我上礼拜在广播节目的时候，我们刚好就访问一位他全台湾都拜过的那个一个达人，他出了一本书。哦，是哦，因为这些庙其实都蛮灵验的，而且有很多都是很就是大家很虔诚很红的，可是我去都没有用，然后就是拜了，越拜好像感情也没有越来越顺。要不要去拜整形诊所？有没有机会啊？屁的，要认识一间。他现在是代言人，好吧，综艺小男生。是，其实是你自己出了问题。来 ，Joyce。因为我家就住在龙山寺旁边，然后龙山寺旁边不就是有月老，然后我每天都去，每天早上真的是蛮闲的，很闲呢，早中晚一炷清香，是就坐捷运去的时候就去稍微拜一下，然后我一直都保不到杯，他就不给我红线。有一天我就很生气，我就说是不是要我减肥成功您才愿意给我红线，结果他就出现行规，哇哦，所以我就很努力的在减肥哦。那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励志的，难怪美美都没了，美美是一个很励志的故事。哎，那美美，你下次去拜的时候，你要问月老说是不是我减肥，你就会给我。后来就显神机立碑，太重要了，是脚踏机车。那我跟美美道歉，你就手报道吧。对，是后面是贝西，贝西，因为我已经单身22年了，所以你是母胎单身喽，没有交过男朋友。对，就是觉得好像要去求个签，然后拜个神这样。介绍来宾，首先介绍是因为他很知道很多艺人应该都去哪里拜，就是对跟艺人很熟。海芬，谢谢大家。我先来推荐一下这部戏，叫做《我们是欧巴》。这个在8月24号的这个 Choco TV 是由这个谢祖武小五哥，他是一个桃花非常旺的资深老男艺人，我超喜欢他，对不对？我跟你说，你在电视荧幕认识的他，跟他本人。你认识他本人之后有落差吗？我跟你讲，落差之大。为什么？电视荧幕你只会喜欢他的荧幕形象，如果你看到他本人，你会爱上他的肉体。但是中间宋少卿大哥有是欧巴吗？我跟你说，因为这部戏是小五哥他自编自演的，对，所以演员也是要他自己选，是，所以你看坏不坏？陈德烈他把他放在最边边，对，他搭配的最重要的对象是宋少卿，哦，就可以凸显他的帅。过半百的男艺人站在宋少基旁边更帅，好坏哦，心机重不重？哎，那你演什么角色？我在里面演的是那个宋少卿的主管。对，因为他其实就是要告诉大家，我们一般认为的欧巴应该就是帅，然后很有钱，很是一个型男。对，但是这三个到底哪一个才是大家心目当中女生会喜欢的欧巴？这是一个非常好笑的喜剧。这三个是。那海芬呢？你平常是知道很多艺人都有去拜一些什么庙的，你自己会吗？我跟西小瓜那个状况是一样的，就全台湾能够有的月老庙，我全部拜过一次。像刚刚那个Joyce 讲的那个很重要的，因为它里面的庙公庙婆太热情，而且太希望每一个去求的人都可以得到姻缘。他会在旁边，就是每一个步骤去解释给你听，你该怎么拜。我还记得我第一次去的时候，他就说：“哎，妹妹啊，那时候我还是妹妹了哈，妹妹要改动哈，你进来哈，三炷香哈，然后你要怎么样怎么样，就一直讲。然后可是那个阿姨会一直站在你旁边，不断的去提醒你该做什么，该讲什么，该干嘛。他就一直说你要跟那个城隍爷说你叫什么名啊，要跟他讲。我就说哦好，我要心里面想我要默念我叫海玉芬。”我要讲说，就说哈，比如说你叫陈小美，就说我是陈小美，我想交男朋友，好，我说哦好，你要讲出来，我是陈小美，我要交男朋友，我说哦好，
讲，我说哦，我是陈小美，我说但是我又不叫陈小美，就是那个阿姨很热情，然后她会告诉你说你的红线只能求一条，不能求多条，是吗？对不对？对，她说你求太多条，请问到底月老要帮你介绍的是哪一个对象？对啊，而且你每次求都可能不太一样。对，然后再来就是求完之后她会告诉你说你要拿人家的喜糖回去吃，而且你要喝她那边的茶。对，然后我所有的动作都做过一轮了。对，但是事情过了16年，我到现在还是没男朋友。所以你空窗16年了？我没有到空窗16年，是单身，单身2-3年。所以我们的命理老师关静老师，关静老师你好，各位大家好，老师，所以红线真的不能求很多条哦？对，就是单一条一次，单一条。对，是老师可不可以说我要一条，但是可不可以给我一个单位是一捆，就是长到有没有可以在身上自己回家绑？我们刚刚听海芬说他是全省走透，都包括那个小瓜。其实我们在台北最有名的就是霞海城隍庙那一家非常有名，他其实都会有像海芬讲的一个流程一个流程，所以我们进去拜的时候，他会告诉你准备帮你准备好贡品的地方，就在一个地方，它里面会有牵线。牵台语叫做 N 嘛 ，N 线缘分的缘，然后再一条红线，它是帮你配好的，刚好配好一份。那当然我们可以自己准备喜糖，喜糖在求完拜月老之后，当然我们可以留在现场，他会煮甜茶啦，煮一些平安茶，让大家广结善缘。对，那当然喜糖的部分准备完，我们也可以另外带什么一对鲜花去。一对，什么叫一对鲜花？一对，因为我们一般鲜花不是一边，对啊，我们最好是一对，成双成对。那一对要几朵？不是，可不可以两朵玫瑰花也是一对啊？可是你如果要请现场的，像那个庙宇的人士，他们现场会有那个花瓶，对不对？摆一支。一盆可能比较单调，对，我们可以双枝，对，双枝它可能就很多朵，看起来像多嘛。那带鲜花去代表开花结果，就是我所求这个对象。那当然我们去的时候禀报很重要，所以真的要念出来吗？不一定要很大声，还拿麦克风。我是吴怡佩，想要找好朋友，对，不一定要很大声。因为当我们香这样拿着，对不对？对，禀报，禀报变成不是 always 内心的，一定是我本人怎么样？哦，要讲出声音，要有点这样的声音，尴尬哎，超尴尬。你走过来在前面讲说：“你好，我是吴怡佩，我想要一个男朋友，真的身高180，旁边听不到哦，听不到，对，听不到，哪会？那个庙公一定说：‘哦，你被180，还蛮可怜呐。’因为你如果没有这样。”哦，这样他们接受不到，这样其实听不到。可是你如果是纯女，是你内心的 OS， 我跟你讲，这样真的神佛读不到。今天我要平衡，你要听听不同的观点。我们请到的是心理学老师许浩怡老师。Hello， 大家好。哦，老师你好。老师想要问一下，说到底什么样的人，心理什么状况，什么样的人会比较想要去拜月老呢？其实我自己也从小拜到大。我也请你来平衡。对，但是我就跟美美比较像啊，就是怎么拜了以后都觉得没什么用，所以后来才改学心理，用一些比较科学的方法。对，还是老师根本是学催眠吧？催眠别人爱上我，真的可以催眠别人爱上我吗？可以把你催眠成鸡呀？没有啦，开玩笑，成鸡，鸡，他催眠成鸡，老师。是啊 ，OK， 对啊，那什么样心理状态？就也很多啊，很多科学证据。比方说，我们发现其实两个人之间，其实我们会找跟自己体味比较像的人。体味比较像的味道吗？味道，对。那我们科学实验说是体味嘛，所以香水就很有用。所以就像那个小时候小 baby 出生以后，你会在他旁边放一件妈妈的衣服，然后闻到会比较安心。所以我们就从这个角度切入，比如说你就找一个你暗恋对象，跟他身上比较味道比较像的就可以，再稍微喷一下，然后或者是说，对，你喜欢一个人的时候，你送他你喜欢的香水，然后叫他喷，有效吗？那他要愿意喷。对呀，那是你喜欢他，他如果不喜欢你，他干嘛要喷你？哎呦，讲的很像你有经验，我闻到你的味道。我跟你讲，我最讨厌喷香水，而且你电到我了啦。我也是有感觉到。你电到他了，但是不要乱选，不要乱电女艺人。你最近很爱乱电。对啊，不要乱电。选择是我的自由，好不好？我选择了你。但是问题是，他这种应该很难，因为他喷的是那个明星花露水。不要啦。
不要乱讲。好好好，那我们今天其实有出一个外景，帮大家网罗了全台各地的那个月老庙。是。所以要先问一下大学生说，你们有去拜过北部的月老庙吗？全差。Fashion。对，像我前几天刚去台北非常有名的霞海城隍庙求桃花。对，那因为那是我第一次去月老庙，所以其实那些的过程我都不太知道，然后我很怕我出一个错我就求不到桃花，所以我这里有拍一个影片要给大家看，就是正确的拜月老庙的方式。究竟什么是拜月老正确的方式？广告后我们马上回来。月老庙神灵验，能大声敬爱上不该爱的人。有情人卷成家属里面的那个石头，一个坚定的那个石头，他说只要你让你自己对眼的女生一起去那个庙，一起摸那个石头，会放大对方的优，就是优点会在你心中会很放大。真的假的？真的，我看那个，因为我跟师姐同时摸到，我录了。那个师姐越看越可爱，我赶快离开。我这里有拍一个影片要给大家看，就是正确的拜月老庙的方式。今天来到台北的霞海城隍庙，听说这边的月老非常有名，那我希望我这单身的女子也可以在今天过后顺利的交到男朋友，那我们现在就进去吧。首先拜月老要准备以下：金纸、糖果、红线、香。步骤一，先拜天公，默念姓名、年龄、地址。步骤二，拜正殿的城隍爷，请城隍爷保佑。步骤三，拜月老，说出要找的对象。步骤四，拜城隍夫人保佑家庭幸福。步骤五，拜义勇公帮小人，祈求诸事平安。步骤六，拜菩萨，请菩萨保佑开请智慧。步骤七，将三支香插回天宫炉，红线在天宫炉上顺时钟绕三圈，这样就完成求红线的过程喽。吃完最重要的就是吃庙方提供的糖果跟饼干，吃完之后希望感情路能够像饼干糖果一样的甜蜜幸福。我现在要把我的红线放到皮夹里面去。最重要后面有一个步骤是要把那个红线，求来那个红线可能要放在哪里，对不对？但是小瓜是不是有想要问老师的？对，我要问老师一个问题哈，就是老师，红线是要绑在手上呢，还是要放在哪里？就是这样才是可以有功用，因为像我都放在皮包里，然后之前也有说要戴在手上，可是戴在手上就是会弄到水或什么，这样就是不是没效了？好，我们先来回答小瓜问的这个问题。如果假使一般我们在求月老，一般来讲是不是我自己偷偷静悄悄私底下来禀报月老？哦，对耶，对，你不是很就是像四处张扬说我要去拜月老喽？不是，你就是在外面说，哎，我拜过月老，来哦，你一定是自己偷偷私底下，然后很清楚说，譬如说我们刚刚讲禀报。这什么人这样子？对，要禀报可怕。老师，你刚刚可不可以帮我们解释一下刚刚讲的部分？那是天语，听不懂。对对对，就说我是什么人，弟子、名字，那我们可以讲足岁或是虚岁都可以。你必须可以讲说，哦，我是生肖什么，然后几岁，或是有讲国历、足岁都可以，然后住哪里，那请求月老，因为我目前完全单身。其实你要把你的环境、人事地因素要叙述正确。你不能说啊，我希望就是身高比我高，请问到底多高？他应该看得到我身高吧？不能哦，不行哦。对，因为他们日理万机，对，他怎么可能还帮你算那些有的没有的基本资料？然后就帮你选一个159的，你有？不要，有比你高一公分。不行。所以我们必须人事地叙述条件，你要小稍微叙述，你要把当月老这个无形的神佛，我们把它当成一个人的告知跟叙述。因为其实月老旁边一定会有文武书记官在记载哦，小瓜什么条件怎么样？有钱，多有钱，对，多有钱，年薪多少？因为说明他名字就叫有钱，然后就说哎，真的嫁一个有钱的。对，那重点是红线呢，红线。所以我们在求完这个红线，就像我们刚刚那看的那个 VCR， 红线跟牵线它是在一起的。
这个时候我们一般会点点啊，偷偷的就放在我们的随身皮夹、随身包包。那有些人说，老师不可能像这样带着嘛？一般来说，假使说我今天求完，我这样带着。可是如果有一些人对你好奇说，哎，海芬。哎，你这是什么？可以借我看一下吗？不能摸好不好？不可以摸。对，这个时候其实你不晓得这个人目前的磁场，他可能刚好昨天还跟老公吵完架啊，他可能刚好最近可能有一些莫名的官司，对，这样也会有影响气场。嗯，所以变成说你不知道情况下，我也是无心的情况之下，我去好奇摸了，而且问了，哎，你去求月老吗？其实很多东西说了就破。那我们刚刚听了完了北部，那中部的话，海产是不是有去出外景？哦，对对对，中部的话，我有一个出一个外景，还是可以拜月老、附加斩小三的，哪有 VCR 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好，今天来到台中的很有名的月老店，要来带大家看一下月老庙的参拜流程。好，没错，我们这边进去就是我们里面最厉害的月老店。第一个看到的就是我们的定情石，就是它定情石是什么东西啊？大概是？我们就觉得定情石就是当男女朋友或是夫妻啊，他要我们一个月老店来求月老，然后两个人一起手摸定情石，让两个人感情坚定。然后有情人卷成家属，就这个意思，两个人要同时摸。而且这边我看很多照片是都是成功的的新人，然后回来这样子。回来还愿的，而且都是在我们庙。这个是什么动作？刚刚看就觉得很酷。镇元女，哦，镇元女对，应该是要从旁边。哦，从旁边是不是？经过新人潮，走到前面是镇元。好，走到前面。那我问一下啊，如果是单，就是我问一下，如果是单身的话，有来这边求，也有办法求一个好的另外一半这样子。对。所以我们这一段是要直接走过去。直接走过去就到镇元亭。镇元亭主要供奉的是。氤氲使者，你说这个字念氤氲使者。氤氲使者，那氤氲使者最主要就是在斩烂桃花、斩小三。哦，就是已经结婚的夫妻可以来拜这个，避免的感情有什么生变，对不对？没错。那我刚刚看到这个有一个报道，他写说氤氲使者也可能帮小三。基本上是不可能的，例如说啊，老公有外遇啊，小三，他要靠求月老师傅帮他把这段孽缘，然后他老公在外面的孽缘。斩掉，也就是白话一点，就是音乐使者就是月下老人的小助手，对，这个意思。没错，月下老人就要派音乐使者去把它化解掉。哦，原来台中这间是慈德慈惠堂，而且那个蛮酷的，我还问那个师姐啊，那个音乐使者斩小三以外，那我可不可以求小三呢？他说，哎，不行，他不能求王小三干嘛？对对，看可不可以斩正宫？他说不行，他就是不会帮助小三的，就是他会坚定让你们不会就是烂桃花，你交往啊，不管你。所以你说你想要跟你老婆或是跟你女朋友分手不能去拜，哎，不能去拜，分不开，他只会帮好的事情，不会帮坏的事情。然后里面的那个石头，一个坚定的那个石头，他说只要你让你自己对眼的女生一起去那个庙，因为通常女生会跟你一起去的话，其实跟你也有感觉嘛，一起摸那个石头，会放大对方的优，就是优点，会在你心中会很放大。真的假的？真的，我看那个，我因为我跟师姐同时摸的，我录。就很爱你，就很爱你。哎，我跟你讲，我就跟师姐看对眼了。那个师姐越看越可爱，我赶快离开，你知道我不敢在那个庙待太久。爱为何要分轻重缓急？能大声点出真相？就是说，赐给我一个女朋友，我现在没有基建嘛，所以我就追她。我没基建，然后希望可以早点送到。给月老的一封信，一张纸你就写你的姓名，然后出生，还有你的愿望，然后他会有一个普件跟急件。啊，去拜的一定都投急件啊，都投急件，谁要投普件呐？普件跟急件的差别在于哪里？就是说钱的比较。不过那个石头真的是喜欢的两个人一起去摸，然后那个庙已经打成很多对，已经好像他有已经数百对在里面结婚的，已经成功结婚的，然后里面还愿这样子，应该要去摸石头。对，那个桥也很酷啊，就是那个桥就是什么情人桥，你一个人不管两个人走过去感情更坚定，你一个人走过去另外一半可能就会出现。是，对，而且走那个桥还要边唱彩虹铃哦。哎，对对对对对，彩虹铃干嘛？彩虹桥。对啊，我还有问说啊，那我因为我小瓜，我知道小瓜很需要，我就把小瓜照片给师姐看，说哦，这个要走奈何桥。开玩笑，卖软购，不要乱讲什么奈何。我还想问一下，就是说，
你这样有拜了这样一轮之后，你这样回来之后，你觉得你自己有些什么变化吗？哦，其实我拜完回来，我神清气爽，我不知道什么路上女孩子感觉都在看我，就是我不是多心的，我不想问他了。我觉得应该是你多想。长得丑。不过我想要问一下老师，如果说有人想要防止有别人介入的话，除了拜月老之外，还有没有什么方法？想要防止那个我们讲小三嘛，对，小三的介入嘛，有什么 people？ 可以 people people。其实这个可以讲到说，我们如果说在求完月老，它其实有流程的。我们求完月老，当下已经希望说我们的感情可以出现一个好的对象，对，或是我现在的恋情加温。对。那其实这个当中，我们讲说，月老庙其实也有一尊叫义勇公，义勇公有刚刚有介绍到，他其实就是帮我们阻断。也许不是小三，可能是人为朋友同事的迫害。小人呐、啊，有可能是小人。对哦，因为也许对这个缘分当中，其实它就是外力嘛，我们统称外力介入，就不至于说只是讲小三。是，所以月老庙里面会有一尊义勇公，是，你就要跟他祈求。我刚刚求完月老之后呢，希望说我某某人要讲我什么什么什么人，对，那真的很在乎这个桥段，一定要，对，一定要，真的每一个每一个用气音，对。那这很重要。是，那徐老师有没有心理学的方式去阻止这个小三的介入？其实心理学很难吧。其实我觉得大家把小三看得太严重了。对，就基本上好，我们有一个假设是，人其实天生就会出轨。嗯，所以你如果越早遇到的话，那就表示你本身就有抗体。喂，是。对，哎，这样，因为我常常遇到老师，我也被当备胎。所以意思就是说，人一旦出轨，然后你比较早遇到，你就会有抗体，所以下次再遇到的时候，因为我们在情感上其实是有很多重面向的需要，心理学都有研究，其实有四种需要，所以很有名说每个人一生其实要有四个老公嘛。哦，对，所以我赞同你这种说法。是，所以其实基本上他应该大大推广。他其实那个小三这件事是回来让我们自己去面对我们两个感情有什么问题。对，而且其实我们人有一种心态是自我预言。就是如果你从小像之前韩剧什么大老婆的反击呀，那我们小时候太阳花很红，那一阵子就很多人去諮商，就所有的太太还有所有的女性朋友都觉得我的另一半一定会外遇或跟代理孕母发生感情，所以如果我们心里这样相信的时候，其实你就会引导你交往的那个对象他做出劈腿的行为，是，所以其实就是那种应该说要正面思考啦，对，对不对？最近有一个研究，美国的研究，他观察了那个夫妻几十年。他看说为什么一段感情可以持续下去，然后我们找出最重要的一个元素就是，要相信对方。可是他指的不是说相信你不会出轨，不是这样而已哦，是相信我在你心里很重要。刚刚讲了有。北部、中部、南部，现在我们来讲南部。南部是世轩去的嘛？对，那是什么样的庙？我去拜访的是台南的4.5庙，对，然后我觉得其实大同小异。那比较有特色的是那个许愿瓶，就比如说情侣一起去的话，你们可以把你们的愿望写在这个纸上，然后放在许愿瓶里面挂在墙上，然后月老可以收得到。那另外一个很酷的就是，给月老的一封信，就是你就是一张纸，你就写你的姓名，然后出生，还有你的愿望，然后他会有一个普件跟急件，就依个人的需要。对，然后我的话，我是投一个急件啊。啊，去拜的一定都投急件，都投急件，谁要投普件呐？普件跟急件的差别在于哪里？就是说钱的部分比较。香油钱，钱比较多，香油钱有差，没有那个是不用投香油钱的。好，我们看一下 VCR， 应该会介绍，来看一下 VCR。这是台南4.5庙最有特色的姻缘油桶，看看世轩在写什么呢？祈求，赐给我一个女朋友，或五件跟几件，所以我就决定把五件几件，然后希望可以早点收到。再来求条红线，快点找到姻缘吧。
西的。它在耳后呢？什么东西啊？它是一种红粉，然后他说可以招桃啊。我是香香粉吧？对啊，我想问蜜妮老师，胭脂的意思，胭脂，对对，胭脂粉那种感觉的意思，所以是香香的，对不对？会有淡淡的。那为什么要插在耳后，不能插在腮红？味道不是对，可能每个庙宇他可能自己就是希望可以帮助这一些求月老者，然后求应缘者的那个重点性不大一样。是他刚刚有耳后，其实代表说我们耳朵跟我们的这个大脑下面，它其实会分泌一种费洛蒙。对，可是这个插上去之后，好像就是无形当中会增加我们刚刚讲那个气味、体味，跟你散发出来一种很哎，我觉得今天看到。key 的，我就觉得很喜欢。老师，你今天点我两次了，你今天点我两次了。好，那我们刚刚讲的都是全台湾，有没有人听过国外有一些拜不一样方式求姻缘的，有吗？国外求桃花名胜，反映人们最迫切的需要。去日本玩的应该都会知道，就是京都最有名的清水寺，它里面的有一种叫三泉水，恋爱，然后寿命和智慧，然后你只能选一个喝。所有的人类完全不顾那个寿命和智慧，都在接那个恋爱。对，爱情水。对，去拜四面佛，如果只冲着桃花去拜的话，他会觉得你很不尊敬他，他会生气。你也呢？我帮你借过一下。然后四面我眼睛都张开了。有没有人听过国外有一些拜不一样方式求姻缘的，有吗？云里，我要讲的是有去日本玩的应该都会知道，就是京都最有名的清水寺，然后它里面有两个就是非常神奇的装置。第一个是恋爱占卜石，它是石头，但是你一个人就可以完成这趟流程，就是它是两个石头只有大概10公尺的距离，然后你就要闭上眼睛，然后从这颗石头，如果你能够顺利从这颗石头走到另外一颗石头的话，摸到的话，代表说你会找到，就是这个另一半。那石头多大？就是大概是差不多这样。可是有一个问题，是因为你知道那是观光地区，所以人非常多，所以那时候看到一堆人眼睛闭着，真的是互相撞来撞去。对，所以撞到那个人就表示你找到啦。没有，他们算是阻碍。对哦。就是说你可能永远都碰不到那个石头，因为中间有很多人把你推开了。对，然后还有另外一个是它里面的有一种叫三泉水，一个是一二三的三，有三种，一种是恋爱。然后寿命和智慧，然后你只能选一个喝，然后就看到大家大排长龙在接那个水，然后那时候在现场看的时候是，就是所有的人类都在接那个，好恶劣，还有动物啦，所有的人类完全不顾那个寿命和智慧，都在接那个恋爱，对，然后你如果你是要选那个智慧和寿命的话，就是 VIP 通道这样直接走，然后大家都在等那个恋爱。真的，要是我也是要去求什么恋爱人员的，对呀，对。对，然后就是接那个，可是寿命和智慧也很重要啦。我前一阵刚从泰国回来，我去拜四面佛这样，然后四面佛跟台湾比起来，台湾的月老喜欢甜品，然后四面佛喜欢花，然后听说他很喜欢菊花跟兰花，然后我就买了很多花去拜他，而且就是不能只拜，因为他有财富、健康，然后还有就是有四个，对，四面，对，然后你如果只冲着桃花去拜的话，他会觉得你很不尊敬他，他会生气。所以不是因为我们一趟都飞去泰国，一定都会四面拜，不会有人只拜一面，然后四面三面还绕过嘞。对啊，还说对，这个我不需要哦。你也呢？我帮你借过一下。然后就说啊，金钱骗的哥赚太多，不需要。四面我眼睛都张开了，干嘛绕过我？对啊，我出了什么事吗？我爱到你吗？绕过还说。不用麻烦了。对啊，那我这样子就是要尊重啊，就四面其实都要平均拜一下。可是我想问老师，我讲中文呢，他听得懂吗？哦，中文不是重点，是重点是你有没有。如果你没有，真的中文、泰文都不好，你要好，不用担心啊。他们现场那个都会有帮神明翻译的，对，对不对？来，下面拜的时候就没有这样啾啾啾啊，不好。然后可是我拜他有啦，没有，因为你在四长春路拜啊，
他已经有先学过一些中文，就是他已经有先去补习了。神通广大，开玩笑，他就是有就是要入境随俗嘛。对，好，来 Fashion， 而且我要帮他补充一下，那个泰国四面佛真的很厉害，因为不单单只是去求自己的桃花，像我有一些朋友，他们是可能情侣分手了，但是去求复合的也有马上实就是灵验的，真的假的？真的。哎，我因为我自己本身有在拜四面佛，然后后来我就是。四面佛的对面有一个象神嘛，然后就是大家都会去送他那个红色的果汁汽水啊，然后红色玫瑰花，红色的红色红，因为他们喜欢红色的东西，然后我们就会看到很多的信徒就会一直送红色的东西这样子。那我觉得其实好像就这几年的看来，就是他们的那个香火越来越鼎盛，然后我觉得应该是蛮准的。泰国四面佛好像蛮有效，蛮厉害的。高真是不是有问题要问？对，就是我想问老师，如果拜完月老之后如果没有增加的话，那要怎么办？第一个流程应该是你没有这样想。老师，你不要乱教啦。真的假的啦？这个叫做禀报的灵验度嘛。那第二个应该是怎么样？这时候月老可能在帮我们清除对我们来讲不是正缘的缘分，你要给他一些时间，在等。对，因为我们是不是禀报月老说，让我可能什么时候有什么条件，有什么样的对象出现？嗯，那你今天所求，如果他今天就是给你一个，你根本看起来就是不是你要条件，是等于讲浪费你时间嘛。所以你要给月老一些时间，那可能这段时间他帮你清除一些对你来讲没有帮助的，他可能对你来讲也不是真心的。嗯，这个时候我们如果觉得过了一段时间好像没有如你期待，我们可以在第二次回到你原来的月老庙，再祈求，再回原本的，最好是在你现在之前那一次。哦，有些事情是这样子哦，因为譬如说我们当时去求的时候，我们自己的能量比较低落。所以有时候我们在禀报的时候，我们可能只求一次，状态、人物、对象不清楚，是模糊的。问一下海芳好了，想问一下招桃花，听过什么招桃花特别的方式？对，我觉得也要问一下老师，你看大家都在讲拜月老嘛，像我们这种年纪越来越老的，拜月老好像已经那种急件都已经来不及了。所以我就听过人家讲说，比如说女生要有女生的样子，可能一个礼拜都要穿粉色系或红色系的衣服，又或者是要戴粉金，之前应该大家都听到。对，粉金有，我戴粉金也是戴了很久的时间没有效，人家就说你当然没有效啊，因为你缺的已经不是姻缘了，你要带七色的金，比如说水晶里面有黑色的，有透明的，有黄色的，有绿水晶、粉水晶，全部要一起带，还有紫水晶。可是我带了，我觉得效果也不彰。然后他就说：“那我告诉你，一定要用一个方式，在某一个特定的时间，要用不一样的花的颜色来洗澡。”哦，真的。比如说，他有粉红色的花、红色的花，什么什么什么颜色的花，可以增加那种就是桃花运。按马西伯好啊，去求了月老。桃花对不对？回到家里面，其实平时我们的穿着，你可以像女生呢，可以尽量穿洋装、裙子，或是我们女生多穿大概一寸半以上高的高跟鞋。哦，体态会变好。体态一定不一样，你穿平底鞋、穿球鞋，跟你穿一寸半的一定不一样。大学生，你们有自己就是用过一些比较特别，然后或是说听朋友说的，对，然后增加桃花运的方法吗？帮我写板子。柔针，因为我个人是比较不偏向就是迷信那一类，所以我求的就是比较实际上的一些方法。所以第一个养宠物，我觉得男生第一个、第三个香水，我觉得男生是就是有种视觉系的动物，所以养宠物就会，你知道女生有时候可能平常大辣辣的，可是遇到小狗小猫就会啊小狗狗小猫猫这样子，所以就会一种反差萌。对对，好，这个就中了。再来第三个香水是，就是我之前就有一个学长，我之前喷一个香水，然后他就说他之后就对我很有兴趣，因为他说他最喜欢的，我身上喷的是他最喜欢的那个女香，所以他就哦对我这个人就印象很深刻。那薇薇呢？算命求签？我的话就是算命，因为本身的运就是不太好，然后呢，所以要求一点的桃花跟人缘，然后才会有工作运跟那个人缘跟那个男朋友。我跟你讲，他现在就用大招，就故意长得很漂亮，然后故意说我都没有桃花，然后就接下来就是说哦，很多男生就开始追了。哦，好了，美美。月老讲过啦，红线讲过，粉金是什么？哎，刚刚海芬说的，会不会在你手上会不会太小条？就是挂不住。不会，他那个是靠手指头的。他是有弹性。
的，它是有弹性的，它是有弹性。我从大概从国小带到国中，我一直到高中开始工作才拿掉，完全没有用。哦，因为已经褪色了，没关系，就是变白色了。哪有？然后像刚刚老师刚刚讲什么穿高跟鞋啊，什么打耳洞、化妆，全部试过了，全部没有用。我穿高跟鞋被人家说像巨人，然后化妆被别人说素颜看不出来是你是谁，戴耳环就说哦你这耳环好恶心哦，你可以不要再说。叫张浩进来办那个毕业楼给他看一下啦，他现在好悲惨哦，好负面哦。我跟你讲一下哦，你如果有用的话，你要请我吃饭。好啊好啊。其实我小时候跟他很像，就是。其实他，你看他那个发型跟眼镜，其实把自己是整个挡起来的。嗯，然后你看，注意看美美，就是她常常视线讲一讲的时候，就是会往下看这样子，不坚定。然后可是其实坠入爱河最大的关键是什么？眼睛盯着对方，看人家，电他。对，而且有分钟数。可是我眼睛很小。哎，几分钟？请看到五分钟。太久了吧？哎，如果你喜欢一个男生，然后他也对你好像还好，不是只有这样而已。OK， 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他其实我们这有一个研究，就是坠入爱河研究。那他发现我们其实最重要的关键就是第一。你一定要可以看到超过五分钟，然后第二就是你们在看的同时要讲一些内心话。可是西小关就是因为这样被打的，他就是看对方五分钟，讲一些内心话，看走看他讲话就被打了。可以哦，看攻下攻下，回家。哎呀，被踢。所以好，等一下看对方。五分钟，然后讲一些内心话，就是先聊一些内心话。其实他连那个要聊什么都有清单呢，就包括说，比如说你上一次什么时候掉眼泪啊，上一次哭是什么时候？这个我们就叫做内心世界的谈话，就跟聊说你喜欢喝什么红酒这不一样哦。所以要聊就是像刚刚那种，所以你就要回去看看你跟对方聊的是会让他把你当朋友的那种。还是会让他觉得他的心意跟你相通的那种，然后聊完以后再看他眼睛五分钟。问一下老师，有什么方式是可以增加这个人缘跟桃花的？好，老师来提供一个方式，就是我们可以在每个月的农历十五号这一天呢，我们可以准备，就是先取像老师有简单带一个桃花枝，哎，这是。先取像老师有简单带一个桃花枝，哎，这是平常要哪里拿得到？花市，花市可以买到。花市，花市可以买到。当然，他卖可能是比老师这个还要再多一点、大一点的。只是老师先取一段桃花枝呢，我们先把它用小节这样子，一小节一小节把它剪一些。那这个时候要做什么呢？这时候是我们那每个月十五号的晚上，我们就是泡澡。那除了桃花枝以外，我们可以去准备桂枝，桂就是桂林的桂，枝也是树枝的枝，在中药行可以买到。桂枝代表贵人嘛，对，是取一段一段一段，把它少许就可以。还有一个就是这个龙眼，龙眼，那我们要买有带壳的，因为我们要取它的壳，所以把它压碎之后呢，我们就是把龙眼壳先洗干净。那准备泡澡的时候，就准备这三样，就是桃花枝、桃枝、桂枝、一节一节桂枝，还有这个龙眼壳泡澡。其实这个就代表说，无形当中把我们气场在每个月都可以怎么样增加一次。那个想问一下命理老师，就是像刚刚有讲到什么求姻缘啊、求桃花，这可以摆脱单身吗？就是老师可不可以推荐我们一些比较实际的一个方法？实际的，其实我觉得啊，我们在研究那个感情怎么开花，其实第一步就是你要找对人嘛。那怎么样找对人？我们有发现说，我们很容易喜欢上你常常会看到的人。对，比如说宿舍住的比较近的，你会比较容易喜欢。这都是实验研究。像我喜欢射箭。可是呢？喜欢射箭干嘛？可是我们其实要去判断是不是对的人。我们像有一些我们在大学里面开那个爱情心理学，那有一些学生啊，就爱上一个人啊，苦练七年。然后就动不动就来问你说，老师，你觉得他爱不爱我？爱不爱我？我心里就想说，七年你爱他爱不爱你，你还自己不知道吗？对呀，对你其实心里一定都知道，有时候是真的会有疑虑啊。是，对，那我教大家一个科学方法，很简单，我们看到喜欢的人，瞳孔会放大。你不用拿尺去量，瞳孔放大，瞳孔会放大。那所以如果说你看到这个人的时候，你发现他看到你，他的眼睛变得特别明亮，他就是对你有意思。可是如果他看到你
的时候，他眼睛就失去光芒，那麻烦你放弃好吗？啊，戴瞳孔放大片。海芬再宣传一下，好，那就要再次跟大家讲哦，就是我们是欧巴，在8月24号这个超酷 TV， 要让所有的朋友们一起来感受一下，到底你是不是女生喜欢的欧巴呢？好啊，今天也聊了这么多，也希望大家可以找到心目中的欧巴还有女神喽，谢谢大家。